上去玩半个年啊。好，这个电视机前的观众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给大家拜年了，给大家拜年，两个陕西，两个陕西，两个陕西老乡，给大家拜年了，希望年过年好，家家团圆，幸福，日子都潦洒了，希望能克服所有的困难，明天会更好。过年这几天吃好活好休息好，对对，吃好活好休息好。还有个啥话叫，端了一碗水，端了一碗肥，拿了一本符，拿一本符，坐到符地下，符地下，活肥看符，你看符符不符符？符符。